今天我们来到了镰仓的江之岛，外面实在是太热了，所以就是要多拍一些室内的画面。现在体感温度是42度。还算比较幸运的就是我们无意间打卡了一家特别特别可爱的餐厅，就是一个 Hello Kitty 主题的餐厅。给大家环顾一圈啊，我感觉今天吃到了一个特别好吃的面，就是这种不知道叫什么紫皮面，就是涮冷面的这种。然后它这个四个颜色是四种不同的面，白色的是普通的乌冬，然后黄色的不知道是什么面，然后绿色的是抹茶，还有粉色的是有点偏梅子的。我个人感觉可能是这个粉色偏梅子的味道更重一些，就是总之就是特别好吃，就很适合夏天吃这种特别清凉的东西。是的吗？吃不过三，不玩了。来吃了这个很有名的这个冰激凌，我的这个是酒的霓虹须，这个是毛豆，怎么说？真当忘了尝尝你那个，嗯，好吃。这毛豆有颗粒感，好，嗯，好啊。那我这个就是蛮清甜的这种感觉。现在实在是太热了，然后我们在一个海边的小餐厅，然后再吃，准备吃刨冰。感觉像